好，那各位伙伴，大家好。今天要为各位演示的是，有时候我们在外接 Webcam 或是本身笔电有所谓的内建的麦克风啊，它通常就是说，我们想要听听这到底麦克风有没有启动，通常都是用录播的程式录了之后，或是录播的软体录了之后，我才会听到这个声音。那到底我现在正在做的呢？其实就是我回到我一般的桌面，但是呢，我可以知道我现在麦克风启动之后，我又可以听到麦克风的一个声音。这个怎么做设定呢？其实，请你在右下角这个地方啊，你就直接点开启音效的设定啊。那在这个开启音效的设定里面，你要先确认清楚，就是说你现在你想要听到的声音是从哪里播出。那如果是耳机的话，那当然你就选择喇叭哈。那因为我有外接一个电视哈，我就把这个相机打开来，好，各位看一下，这是我的电脑桌啊。那我现在就是切到屏幕这个地方，各位看到吗？我这边有外接一台电视机但在外接电视机的中间我还有接一个所谓的录播的一个设备，也就是说我现在电脑所呈现的，透过这个录播设备它就会呈现出来好，那只是让你知道，就是说我有这样的一个外接那这个声音其实就会从那个电视里面出来这个是外接的声音。那怎么让那声音出现呢？以往我们都不会听到这样的声音，也没有那么无聊会做这样的事情那就是在声音的控制台这里面，你可以去看一下那我们现在正在播放的声音，其实就是这一台电视。那我现在播出去的声音，包含音乐档的部分我现在不讲话。所以各位看到吗？就连我现在桌面的声音机一样，也都到电视这里面好，表示它的声音的播出是 OK 的。那现在就是录音的部分。以往那个录音你在讲话的时候，它一样会出现这个音轨的波动，但是你会在现场你的电脑你会听不到这个怎么设定呢？你就点开来之后，你点内容这边有一个接听，有看到吗？通常它的预设值是不会有的那我现在套用之后，喂，好，所以我刚刚有一段时间我有把它取消，所以你就完全听不到我麦克风的声音。那你现在勾选之后，你就可以听得到。那这边呢，也可以看到，就是说你到底要用什么来做一个监控但如果你有高阶的耳机，你用这个来做一个监控的话，你就可以知道你麦克风的整个的一个品质那为什么要做这样的事情呢？其实有时候我们会做桌面的一个录影通常我们会有一个所谓的录播的软体去做一个桌面的一个侧录但是透过外接再切换一下它大概会录制的部分可能会暂时因为有切换如果你有做外接的一个录播设备或是截取卡的话它就会呈现这样的方式好，截取卡比较便宜那这个录播设备是比较高阶所以呢，有人会做这样的事情，就是会把整个影像就是整个影像，就是桌面所看到的画面想要做谁的教育训练，他就会做这样的一个事情那到底有什么好处？那就见人因人而异有人就习惯就是整
我不想透过所谓的侧录的录播软体，可能会吃掉还蛮多的资源。然后再就是有一些录播设备的一个切换，可能会造成使用的人比较不顺畅那透过这个直接录制的方式，或是荧幕截取的方式，然后你又可以听到你的麦克风的一个预录的效果，我觉得这个都还蛮棒的然后再来就是你们在操作 OBS 的时候，可能就是现场录制你都听不到就是麦克风还有声音的输出你也是可以透过监控的这个机制可以把它做一个回放那 OBS 它只是有一个设定值这部分后面有机会再讲。好，以上做这样的一个说明。